你要结婚了。接他的就来。来。好。抽起。我们。拿去。打火机，你怎么没给红？在我开始念誓词之前，要截场破局。我想说，我答应过你，今天除了你，我不会亲别人。我好羞涩呀！好，谢谢我们的新郎新娘，请面向来宾。咋说嘛？可以不噻？咋说嘛？不管是饮料、酒水，哎，我喝的白酒。没了咋子了？还没喝完呢，到底有什么用处？哦，真虚，有点傻，真的有点傻。这一次归纳第一，没有，他多如果。